盘点14款免费的关键词研究工具。1、选好关键词对于卖家来说至关重要。本文盘点了一些免费的关键词工具，以下是14种不同的免费关键词研究工具的清单，可以帮助卖家找到合适的关键词。1、Google 关键词规划师。Google 广告关键词规划师可用于构建 Google AdWords 搜索广告活动，可用于 SEO 关键词研究，并可用于提供内容构思。提示：你需要 Google 广告账户才能使用 Google 的关键词工具。此外，你需要有效的广告活动或在账户中支出才能获得可用数据。如何使用？首先你要输入关键词或输入网站，以便为你找到相关和受欢迎的关键词。这是 Google 提供的一款免费工具，你可以创建广告组，查找建议的关键词出价，在搜索结果中找到关键词的竞争对手，还可以创建广告活动。Google 关键词规划师还可用于预测你定位的关键词的广告活动。2、Ubersuggest。 Ubersuggest 是一个关键词研究工具，你可以输入关键词或网站，并根据你输入的内容获取一些关键信息。关键词概述。关键词概述可用于了解有关搜索量、搜索引擎优化难度、付费难度和估算每次点击费用的详情。关键词概览报告可展示1年中的每月搜索量，你可以了解域名得分以及你可能需要多少反向链接才能比使用同一关键词的竞争对手获得更高的排名。关键词提示，你可以根据输入的关键词找到各种关键词提示。此外，它还会显示所有这些关键词的搜索量、每次点击费用、付费难度 （PD） 和搜索难度 （SD）。这也是查找长尾关键词的好方法。内容提示。Ubersuggest 还会根据你输入的关键词向你展示一些热门内容提示。你也可以查看内容的估计访问量、反向链接、Facebook 分享和 Pinterest 分享。Ubersuggest 将为你提供大量关于关键词的数据、关键词提示、内容提示以及一些通过关键词研究拓展业务的实用方法。3、INFINITESUGGEST。 会根据你输入的关键词为你提供免费的关键词列表，但它不会为你提供搜索量信息。不过你可以用它免费扩展你的关键词列表。该软件的搜索次数没有限制，单次搜索可以提供300多个关键词。你可将其与 Surflame.io 配合使用。Surflame.io 允许你输入至多800个关键词，你可以找到你输入的关键词的搜索量。这是一个免费的关键词搜索量工具，你可以导出你输入的关键词以及搜索量。4、Google Search Console。 一旦你开始在 Google 搜索结果中获得流量和展示次数， Google Search Console 就是一款很有用的工具。当你开始创建内容时，你可以找到能为你的网站带来流量的热门关键词。此外，你甚至可以输入网页，找到带动该页面流量的特定关键词。每个网站都应该使用 Google Search Console 来扩展其关键词列表，并找到他们需要优化的现有关键词。在 Google Search Console 中找到特定页面的热门关键词，再将要查询的网站输入进去，比如你自己的网页，然后你就能获得带动该网页流量的热门关键词列表。5、谷歌自动补全功能。当你输入关键词时， Google 自动补全功能会为你提供 Google 中的热门搜索词。当你在 Google 搜索栏中输入关键词时， Google 会向你显示建议，并允许你自动补全搜索词。虽然这是一个手动过程，但 Google 会告诉你大多数人在搜索时使用相同的关键词进行搜索。提示：你可以使用 Google 自动补全功能查找你正在创建或更新的内容的其他关键词。你可以将关键词手动输入电子表格以查找长尾关键词。有些人可能会说这不是一个工具，虽然该过程是手动的，但这对查找关键词非常有用。Google 会根据受欢迎程度和相似度进行搜索预测，这是查找长尾关键词的好方法。6、YouTube 自动补全功能。YouTube 自动补全功能会为你提供人们正在搜索的视频列表。全球范围内较大的2个搜索引擎是谷歌和 YouTube， 大多数人都在这2个搜索引擎进行搜索，无论是寻找网站、促销产品、视频、教育、博客还是新闻。当你在 YouTube 搜索栏中输入关键词时， YouTube 会根据人们输入的内容为你提供建议。对于在 YouTube 上制作视频的人来说，这是一个很棒的工具。此外，
YouTube 和 Google 有很多共通之处，因此你可以根据 YouTube 搜索建议来获得制作内容的提示。7. 亚马逊自动补全功能。当你尝试扩展关键词列表时，亚马逊自动补全功能会为你提供热门关键词建议，这对于销售产品的电子商务网站来说是非常好的资源。如果你要查找人们正在搜索的产品，可以使用亚马逊的自动补全功能。你可以使用亚马逊中的关键词建议来查找人们在亚马逊中搜索的受欢迎的长尾关键词，使用亚马逊自动补全功能找到类似且受欢迎的关键词。8. Bing 自动补全功能。Bing 自动补全功能是查找更多关键词的非常有用的方法。虽然有很多其他地方可以寻找信息，但你可以根据 Bing 中的建议找到更多关键词。